有肉丝吗？嗯。就卧了个蛋啊。嗯。开饭馆呢，门头挺大，这碗口可真小。等等，你们这酒楼里头有几个女的？我，老陈的闺女，还有谁？说话呀！摇头几个意思呀？你不说话，你哑巴呀？喂！给我找个能说话的来！来，给我看看伤。还得脱衣服，麻烦。正长肉呢，真是。使不上劲儿。真没想到，出了这么大的事儿。多亏了古三妹和老白头，要不是他俩，还真是没人用得上。那个古三妹的章程不小啊。我看她是当老板娘的料。啊？错了错了，她不能当老板娘。她要是当上了，非把您给吃了吧。我咋没看见他呢？出去办事儿，这两天没回来了。这古三妹吧，这哪儿都好，我就觉得她有点神叨。啥意思？说不上来。在外边有事儿忙，在酒楼里头也忙，到底忙啥，说不明白。别的咱不说啊，你就说这武三妹，一门心思进咱们酒馆帮工，这事儿就挺奇怪。就是到现在我还没琢磨明白呢。他呀，他心里是装着事儿呢。我觉得他心里是装着您呢。不是，能不能不也扯这事儿？扯点别的，大哥。这姑娘是谁啊？她叫小晴天儿，跟外盆认识的。嗯，救过我的命，后来她的腿受伤了，走不了道了，又无依无靠的，我就把她带回来了。长得不错，跟您热热乎乎的，是不是该叫声小嫂子呀？不是，去。大哥，咱们仇报了吧？那就好，你先歇着。猴子，嗯，老蘑菇呢？关起来了，我还没想好怎么处置呢。您回来了，您回来就好办了。一会儿磨了这么多年了，别惯着他，放了吧。放了，放了，但不能放他走。等过两天，我有话跟他说。啥呢？是掌柜的先让你松快两天。掌柜的说了，过两天还有话要问你呢，你自己掂量掂量，少动点那贼心眼子。
都是大哥不好，我一时迷了心了，干着不是人的事儿，你多担待吧。 大哥平时对你不错，你就看在那些好上，也得捞大哥一把呀。我也就是念着你平时对我不错，要不然。你现在让我捞你，我咋捞？ 老子，小景天这饭菜给端屋去了。啊，掌柜的，嗯，那小景天说话真够冲的，哪句话有劲他说哪句。跟他唠嗑啊，顶得慌。把这腿脚还没好利索呢，啊，这消那么多了，你等着腿脚好利索了，哼，那可有的闹了。比面上还闹。嗯，木子老三，你自己看吧。 那您干嘛还领回来呀？还干啥？那我弄不了呗。您弄我弄不了。
那这事儿麻烦了，那也没招啊。谁让他救过我的命呢？不说了，吃饭吧。 到底还是没忍住，坏了规矩，拍个屁股就想走人，想得美呀！那我不走怎么着？你们搭理我吗？知道为什么不搭理你吗？嗯，你们不就想把我折磨死吗？得了，甭跟他废话了，按规矩办吧，挑挑脚筋。 认了，大哥，先别挑，趁着还是个全活人，给我拔拔罐子吧。
王瓜瓜，你这罐子拔的可真是一绝啊！真舒坦。哎，卓妈呢？我就是不明白。哪里不明白？你为什么要放了我？兄弟了这么多年，你拿绳子捆着，我心里头勒得慌。那你为啥又不搭理我？还是兄弟了这么多年。没想好，我该怎样待你？当你跳上墙头想逃跑的时候，我知道我该怎么待你了。可当老三说要挑你脚筋，你没抱死一搏，只说出“我认了”三个字。我又改变主意了。为啥变？你还算个爷们儿？当年仇家追杀咱们的时候，大家伙都跑散了，咱们俩在一块儿，跑了是整整一宿啊。我记得我的腿被砍伤了，你就背着我跑，那血淌了一道啊。后来仇家顺着血印追上来，我让你走，你就是不走。你一个人护着我，杀了人，抢了马，咱们俩才保住了命。老婆婆，要是没有你的话，我活不到今天。赵爷，我错了。对我有救命之恩，我这辈子忘不了。就此一别，天涯海角，保重吧。掌柜的，我这辈子刀马劫财，杀人越货，99、80一难我都经历过了。这么多年呢，跟着大哥你在走南闯北，刀尖上舔血呀。我老蘑菇没含糊过吧？我没掉过一滴眼泪啊。我娘死的时候，我大哭过一场，这是第二回了。大哥，咱们可是过命的交情啊！你送我这烟台过，我就没离过身儿。可是自从这饭馆开了之后，你什么事都跟三爷商量，你什么都听他的。我以为大哥你把兄弟我给忘了呢。我以为你刚才说的那些，你都忘了呢。
我还想做你的兄弟，我舍不得。恩师再做兄弟吧。我再问你一件事，当年是你赶老北风走的吧？对，当时我怕这老北风在咱们饭馆待的时间长了，连累你，也连累兄弟们，怕引来杀身之祸。是你的那份杀金，拿回关东山过日子吧。王亮，这咋还不理人了呢？啥事？生我的气了？哪有气呀？老子，老蘑菇救过我的命，我得还你一条命。眼下老蘑菇欠了你的命，这条命我替他还。从今往后，我欠你一条命。欠来欠去的，都给我欠迷糊了。您是我大哥，我是您兄弟。不唠这个。老三就是老三。是不是找你爹去了？娘儿，你爹替你们把仇给报了。回吴老去啊！爹，爹，我累了。想回屋睡会儿去。
哎，晴天啊，那个，你收拾收拾，咱换个屋。不用换了，我住这屋挺好。棉袄回来了，这是他的屋。我不管谁的屋，我炸了就是我的屋。我的妈耶贝！那个，棉袄，他是……你别说话。又是个浪蹄子，你才浪蹄子！有啥能耐亮亮吧？没啥能耐，没啥能耐，给我滚出去！欺软怕硬啊！我要是有能耐呢？有能耐咱俩就伸伸手啊！要伸手得缓两天，等我这腿好了再陪你玩。少废话，你自个儿滚还是我帮你滚？我自己恐怕滚不了，要不你上来帮帮我？妹妹，姐你小心！哎，好男不跟你斗，你边待着去！哎呦，活祖宗哎，别打了！棉袄，他是你爹的救命恩人。哎，救命恩人，他救我爹的命。三叔，哎，这还几间空屋啊？没有空屋了。要不这样吧，画子上古三妹屋住。我他古三妹住这屋，行。行，我想住这屋。你能换个屋住吗？你这算求了吗？求你换个屋住行吗？早有这话，省多少力气。古三妹是谁呀？是你娘吗？什么呀！摔死我！没事，别胡说八道，小心割你口条。我还不能问问了我？浪蹄子一个有啥好问的？谁是浪蹄子呀？要说来就来了。五三妹，你谁呀？我叫小晴天。哪儿来的？陈老头把我背回来的。你不信呐？不信你就去陈老头的背上找找，说不定你还能找着我头发呢。坐我炕上干啥？我睡这屋啊。这院里就这一个空屋了，谁不想住就出去。闷雷子，谁知道呢？没想过。你歇着吧，我走了。啊。这家里头除了咱三个女的，还有别的女的吗？有啊。谁呀？我娘。在哪儿呢？我怎么没瞅着呀？在我心里装着呢。哎呦，看来得正儿八经舞弄一阵子了。一个锅里边倒了半锅油啊，肉蛋子滚着个地往里边跳啊，转眼间披上了黄金甲，端上桌来乐开了花儿，乐也乐开花儿，哎呦，好听。哎哎哎哎哎，乐呀乐开花。哎，我问你，为啥乐开花的吗？你问丸子呀。我这我怎么问呢？我 trick。 好吃吗？好吃。满嘴假话。嗯，我什么时候说假话了？好吃你怎么不乐呀？好吃好吃，这不乐开花了啊？合着是我乐开花了。当然是你乐，还能丸子乐？丸子要乐开花了，那你还能乐吗？哎，这，嘿，这嘴皮子还说不过你。来来来来，喝酒喝酒。哎，来，他们家这丸子可是一绝啊。这小嘴巴巴的，看把他能耐的。你还甭说啊，自打他一下地啊，给咱们这酒馆添了不少活劲儿，也添了不少口舌。啥口舌？您说啥口舌？
三他妹子是来办公的，他算干什么的？伤筋动骨一百天，这不全是为了给他养伤吗？眼下伤好了，您总得给他个名分呢。天天这么晃来晃去的，算啥呀？大家伙都看得出来，他是奔着您来的。行不行了，您得给个准话。 日子长了，话就好说不好听了。你是在哪？我自己在屋呢，进来吧。 净胡说！我哪儿胡说了？趁着机会，咱俩好好唠唠。金田，嗯，给你买了两件衣裳，都在这里头呢。都在里头呢，还给你装了点钱。一会儿拿着吧。我这儿有车有喝的，我用不着钱。金田，嗯。 这伤都好了，嗯，你要是真想老家了的话，就回去吧。你赶我走啊？不是赶你走啊，是怕你想家。我没家，我想啥呀？哎呀，这不是怕你吗？一日在这待不惯。只要你在这儿，狗窝猪圈都待得惯。金田，这么跟你说吧。 我有媳妇儿，你要是奔着我刘在这儿，那是奔错人了。你媳妇儿在哪儿呢？你管得在哪儿呢？有了就行了呗。看不见摸不着，跟没有一样。那是我的事儿啊，你不用管。啊，我不管你的事儿，我能管上我自己。不是，这怎么还动上手了？这还……我能管上我自己，我就想打你。 景婷，我可是心平气和的跟你好好说话。你不用跟我来这些没有用的，陈老头，我要是走了，你这辈子都别后悔。好，我跟他们打声招呼我就走。跟谁打招呼去？前面那么多客人呢，我挨个跟他们说说咱俩怎么认识的。 这中间都发生了什么事儿？我就问问他们，你该不该赶我走？他们要是说我应该走，我小晴天一个脚印都不会留在这儿。哎哎哎哎哎哎哎！你给我站住！你赶紧回屋去。你就当我什么也没说。可是你说了。点儿，我这可都是为了你好。你要是为我好。 谁把冰坨子塞我被窝里了？啊！还有这事儿啊？古三妹，是不是你干的？我又没招你，没惹你。你说这冰坨子不是你干的吗？懒得理你。古三妹啊，我知道你稀罕陈老头，所以呢，自打我进了这个家门，你就把我当成眼中钉、肉中刺，恨不得我早点出去。 就算是这样，你也不用用这种下三滥的手段吧，小晴天儿。我告诉你，你被窝里那冰坨子不是我放的。
爱信不信。睡觉。别挠脸，往那边滚！滚回去！把腿拿开！世界上最好的事，约三五知己。无醉不归，等到了夜深，和往事干一杯，就赐我手烟盒。世界上最美的事，为岁月静好闲是安慰，任时光老去，宛若初见，笑看似水流年。我要把酒言欢，和每一个生命中出现的人，每一次擦肩，每一次转身，都值得纪念。我要对酒当歌，和每一生命中路过的人，每一次别离，每一次遇见，都值得怀念。有。